顺着残影碎片流动的方向前进，会找到一个叫地狱谷的地方。传说鬼族会在那儿引导每一个抵达的残影再入轮回。这里曾经很热闹，不断有人追随玛瑙小姐过来，大家都舍不得离开，一个接一个消失，到现在只剩下我自己。好好考虑一下吧，留在这儿还是去地狱谷。